嗨嗨嗨嗨嗨嗨嗨！大家起床了没有啊？起床起床！对，楚烈已经打到了，哇哦！再给楚烈一点时间，楚烈就要上天堂了。我跟你说，楚烈就不玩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先讲一下为什么现在要开台呢？原因是因为我们想说把饭吃完之后再开台，但我发现如果我再把饭吃，吃着吃着吃着，等一下上传说了怎么办？我们上传说了不就很尴尬了吗？所以我决定先开始开台哦。顺便讲一下，我刚打了一个至尊，打了对面16滴血，他死掉了。我就只轰了一颗火球，跟只轰了一颗宝珠，两颗都在对面脸上，对面一定是个水鬼。所以我们决定开台跟大家分享。干！这些愉快的时刻，这样了解吗？真的，再给我一点时间，妈的，我都要上传说了。再给楚烈一点时间，打哪都要上传说了。我跟你说，千万不要一边吃饭一边打这个，一边吃饭一边打这个，打一打，忽然就。抽一张吧。其实拿潜行也可以，潜行可以蹲嘛，不过蹲没屁用。现在看起来蹲没屁用，干他是火虫法吧？哦，干起手做法之流，好强哦！先看这个。哎呦我操！先看这个。这一定没屁用，应该只有抽牌有用吧？野火有一点用，其实。如果你每一把都可以拿火眼金睛的话，是的确有点用。哦，双降费完了，对手跟神一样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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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样哦，那我也可以打一个降费。就看他连两回合这个嘛，对不对？就看他这两个玩做了啥了，对不对？他这两个做完读个书啊，不是读个开始个私心。这场可能不会打，这场两边应该都不会打那个蓝冲击，都没有，应该说没有那个蓝冲击了，对不对？两边都降过费嘛，他降两次，我降一次嘛，我降一次，我还有机会拿九费的胜气，所以我们还可以看这个对局的结果。先开宝珠吧，而且先开泉水吧，看开泉水想一下这把怎么打。哎，顶尖爆发，那就是顶尖爆发脸了啊，直接打个爆发。哎呦，抽牌太爽了！他这个还没醒，他是啥都点不到。越疼，那他这个应该，他有这个应该会打了。什么鬼？啊，这什么鬼？我要防什么？防法反？防他最有可能是那个吧？啊、他跳了，我操！哎呦，我操！哎、欸，再两场，楚烈再给楚烈两场啊、我先讲一下楚烈怎么跑到钻一的啊、我刚刚的八场游戏里面打了六个术士，我只输了一个，其他术士都是啊下去，不论那个术士做了啥，大部分情况下我都打人家的头啊、我唯一输了一把是有一个人连护甲师接343。接334把我打死哦，干干守门员，大家不要怕，我没有准备冰追术，我们现在这副套牌超级小，我要套圈圈，套你妈，没人在摆圈圈了，我跟你说，我们现在这副套牌特色就是小，我们现在是双蓝着双，我们现在是双蓝着双这冰追术的超怂的版本，干他是康波型的，应该是康波型的。他怎么发现这个？他发现这个好可爱啊！对，反正我们这副套牌要多怂有多怂，要多小有多小。我跟你说，硬币跳这个二回要干嘛？二回可以做法自留，那也行啊。这里这样刚好这回有连击的，顶尖爆发不错，不过这个也不错啊，这可以找一点活下来的希望，打这个好了，这下回可能就强一点。
就如果咒法有咒法之流以外的选择的话，如果这里出了什么大事需要打一个这个的话，毕竟这个可以，这个也可以变野猪嘛，对吧？哦，那看起来咒法之流，牛这是再可以拦左啊，一滴血，每一回都算伤害、欸，妈的，这个游戏很累哎、欸。这个每一回都在算，哦，将会不会死？将会不会死？将会不会死？这样。打一生人手，哇，生命切刀。如果是这种打生命切刀，你就不急啊，反正他也没事干，对吧？你拿去拿生命切去点他，也浪费生命，是不是？我浪费生命的意思是啊，这样他就补血，他血就会补回来了，那不如不要给他补，对不对？我们就先睡一下。是不是他啥也不打，我们也啥也不打，对吧？可能不行啊，这样打将会输了。这样打，你在玩杀，对面也在玩杀，玩到有一天你就变杀了，就这样。他也不砍，不会砍吧？他会砍吗？拿好你的刀啊，兄弟！哎，我、哦、干，好想塞他脸哦！怎么抽这个？下一回这个会醒来吗？这个会醒来，我要打这个啊，所以我这回合好像要塞他脸了，塞他脸不太快乐，他会吸回来，真不友善。这个人怎么会吸血呢？真不好玩呢。冲刺，大灾，可以可以。好了，好，给你啊，给你啊，给你啊，给你，给你，给你，吸你，吸你的，对不对？你总要，我们总是会面对到他有免疫有吸血嘛，我们也不能说什么。没有，这里最惨的应该是那个吧？开三张免疫，教养值一一冲刺，场攻爆炸。大哥，我开玩笑，大哥你不要这样。哦，放流放打三吗？流放打三变流放打四，流放打四连接。哎、欸，先接哦，细节细吗？这种差别吗？血会不一样？那你不是少按你低吗？对啊，哎、欸，他这么丢脸，他怎么没自杀？咦？他打了这么丢脸，他怎么没自杀、啊？没有，下一回可能不要下这个，下这个加这个其实挺强的。如果他这里哦，开头了，投了投了，打不了了，流放打三人不动，回合结束。这个先孵化这个吧，这个哪一个是真的？选的那个是真的。我根据历史经验，其实我好像要点这个是真的，不点这个点的是假的，对吧？点的是假的。根据历史经验，我好想把这个点成假的。不过他血比较多了，我们应该是要保他了。但这玩意超容易出包的，这玩意堪比出包王女啊！你这个掉下去，娘你就拿智商丢自己脸上了。我现在找一个开始刷这个的机会。偶尔纯水开掉一张，我最好要找个近角。哦，他开始复制了，究竟是冲刺八八呢，还是究竟是干你八八呢，还是八八呢？哎，我干啊！你已经可以赢了吗？不可能吧？然后你好哦，你看这是真的，想不到吧？啊，他已经觉得我选那边，他觉得他是觉得我选四四是真的吗？三六拉出丝巾一样有效果，有吧？他就视为释放法术，是吧？哇，这个空台、欸，我他妈直接打这个，没什么好选的吧？对不对？这是台面上最少东西的时候了。如果不做这个，我们想想看，不做这个要做什么？不做这个就是做这个，
做这个也下不了这个啊。所以现在只有这只下这个加这个加二跟这个加三是一样，这个加三可能他会害怕一点。想想啊，不过兵可以拿来再兵哦，兵八八是没有用的，所以这里打四加三的话，就是叫两只龙曼出来看着，他把一个 A 一缴掉了，他可能没有 A 一可以打，那还是那好像还是打这个好一点。我们也不用先投资在这两个傻逼上面嘛，这两个傻逼都会死这样，都是送的。哎，我在想，我这里打一个空台，如果他这里冲个八八出来，我不是亏大了？所以我想想，还是好像不要这样做比较好。看，你看这个有没有看到一个康伯基的恶魔猎人抽的比一个法师，比一个灌两瓶泉水法师还快 ？OK， 我只灌了一瓶泉水。我这把可能还是要打到私心，因为降一费刚好私心可以进那个他最难解的。那个希望神器，所以我现在在想的是，我手里没有抽牌了。然后麻烦是打这个恶魔猎人又打不死，主要他会他的补血是很足的，而且他的补血比术士稳定多了。术士的补血呢，除了灵魂虹吸跟那个生命窃取打三以外，现在都是骗小孩的。对不对？有人牌库二四张，十张碎片，他一张都没抽到，呵呵他就死掉了。啊，大哥，你只能解一只吗？哦、他只能解一只，哎，刷起来！找到你，但我手里没有直伤了。但打那个六应该是对的吧？应该先打这个，还是不打这个？我可以打这个加英雄能力了。没有，应该是他空台就要趁他病要他命，应该就是打这个。你赢了吗？你有两，他有两只加倍，然后不知道生命窃取转伤在不在手上。他抽过一次的话，那一只四减三，一一一哦，干，他可以吸二十几滴，二十三倍是吗？没有吸血刀啊？哦，有哎，干，那我死了。啊，他多那一个，漂亮。没有，他多那个法伤加二，那个法伤加二多九滴。对对，那个法伤加二三只嘛，多六滴，是多六滴。一张法伤加不是法伤加一只法伤加二三只，三只多打六点乘四倍，哦干，他打的超多的，差超多哎，哇操！没事没事没事，大家不要怕，大家不要怕，大家不要怕，输就输没了，因为人家复制那个第一张都可以打了，这就是人家 OTK 啊，我尽力啊，我全手伤害塞，没有尽力，我手里进的不是很好，安全一点，我应该要盖一个。我那时候贪的原因是因为，如果你觉得对手要给你死了，你应该要盖秘密，因为你盖秘密可以防一次机会，就你至少可以防一个法反之类的东西。只有法，其实对他只有法反有用了，刚刚应该做法反才对的。啊，有到困难模式了，又要打这个。四滴血剩二十六，
打这个每一手都爱算的，这样打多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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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会不会死啊？圣骑有一个了不起的爆发是那个号令嘛，两个加三，那你那个好强哦。嗯，没盖另外一个。不要怕，我们学过一件事情，有感哈，把水元素丢下去。水元素够难解了吧？他妈的！这里没什么低费法术去骗游格，你开泉水被反哦，变法反变阳下怪打六滴都能吧？很简单，后面的两张不在这个时代了。如果有那两张，我也想了，但已经不是这个时代，已经不是这个时代的牌了。对，要是有那两个，我也想放那两个干。要是有符印可以全打三，我也想全打三。对，但没有了，兄弟。刀砍头、欸，哇靠！小法术啊！哎呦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！哎、欸，背刺，哇，还要背刺，太要求了吧？背刺报复、欸，最惨的好像。看一下给啥？啊，你哪嘞？哎、欸，我的水元素怎么不见了？什么烂牌？啊，这什么烂牌？我降过一费，对不对？那就打这个、啊。嗯，这样会触发战马，对不对？啊，触发战马多少？六滴血，十七。我降过一费，可以打这个。跳了吗？没跳啊，保护。我水柱怎么不见了？咦看，六回开始进入变魔术的领域。来，随便随便。这肯定是变不了的，所以我们要开始变点别的了。哦，他那个是报复嘛，对吧？理论上是报复，所以报复最好的解法是不撞，不是吧？六剩十四血，十四血，我可以给他两只。这个要做，这个要不要做就？先喝，对，先喝可能有其他 A E 可以解，全是，全是的话剩这个对吧？那我可以做这个，这个加这个，够用了吧？不过这会加在他身上。啊！谴责？不是谴责，叫谴责吗？那个。有一只三攻输出的时候会直接死掉的那个，不管对面要干啥，下一手肯定是做这个，可以这个先看了、啊。哎、欸，这个好像没有办法，没有什么事可以，没有办法先，要有一个已废的才有先看的意义。哦，清算啊，谴责是牧师那个厂成长那一张。干，果然是这个快乐哦，这就是最危险的。干，打到四叉一张锤子。没有，他这样打正常，他就是直接干满了。
先做零费这个吧，零费这个可能有一点不一样地方啊，光荣牺牲哦，还要防光荣牺牲哦。就有这个，就有这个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不用打烈焰？不用，看起来还是只能打烈焰，有烈焰以外的选择吗？没有，这回合不会打烈焰，这回合一定还是要打这个了。有意思，先斩后斩有差吗？少一个留一个三，多一个三五，多个三五有差吗？啊，烈焰剩这两个这个嘛，对不对？我可以先烈焰吧。然后这是三攻输出者吗？哦，真的是光荣！干，你怎么这么 low？ 啊，不是不是，大哥，我所有的七费都一定是这个，因为我只做了这个。好，我要斩自己。哈哈，干，这个防得好哎、欸，我操！我要防游格啊！我要拿这个斩别人。八回是什么？下这个点一下哦，圣盾，那就是下这个连击这个。对吧？我不能把我血喷掉，把我血喷掉够智障了吧？哦，有可能是报复。那我们的解题流程是怎么样子的？让我来想想哈，先左边两个解一个吧。哎，不是应该解这个，解最大。哎，应该是解小的，加到大的就斩他。好，不是报复，所以九乘九是游格，所以我们开这个连击，然后。这杀哦，这可能要先撞。嗯，没有，我觉得应该是直接做就好了。然后看这给啥，对吧？又背刺。多一颗水晶啊，一点屁用都没有啊。来换你。好，两个游格都没了啊，不用再想游格的问题了。游格现在是别人的问题了啊，我十二滴血，你来啊！打这种圣骑最重要的就是你的血要高于八滴，为什么呢？你会被红龙喷啊？不是，你要对，你要高于八滴，不然你会被红龙喷死干。哇，他要一锤一锤再一锤啊！哇，真的假的？先扫八滴。啊，还可以再做一个，不如我们先做这个啊！我想想看啊，这个可以让我的英雄能力多一伤，对吧？所以我再做一个，我就可以再多一伤，所以我变身这个六伤可以直接点掉。哎，这回是不是可以斩杀、啊？算一下吧。没有，我们先抽两张。哎，不不，我应该先做这个。有趣吧？有意思。嗯，我是不是可以只要能过那个六全点点，我就赢了？我先做个分身看看。我要做水晶嘛，对吧？这个可以做到。哇，很顶尖爆发，很顶。然后我先看看啊，这个现在点三，转换之后点六嘛，点三，转换，是吧？点六，全推点你的吧。没事，他死了啊！我好像有一百种赢法，但我选了一个很复杂的赢法。好啦好啦，六爷，你怎么六爷这么久了？你可以，你有没有新招啊，兄弟？
戏耶。打战士细节是要这个，然后也要这个，而且也要打大呢，要打不能打降费呢。因为你第一个账号都被 ban 了，你现在换一个账号是吗？凭什么叫这种人六爷呢？好奇怪、啊。打这个战士要纳格兰还是要希望圣骑啊？想想，我骑抽几张了？我骑抽一张起来，我还有两张纳格兰。如果我做九的话是，有可能是加四，对不对？或许没有在想这一手哦，这手很难嘞。这手就是要做二，先做二再做四，还是先做四再做二？先做四再做二，不打希望生气那一边。我待会把考砍掉嘛，所以我们这两回合其实都在骗小孩。哦呦我操，那就是先做这个啦。好啦，接下来就是五费纳格兰的时间了。刀砍起来，下一回合啪啪，再下一回合游戏开始。只剩这个要发现抽牌，不然我现在已经没有任何抽牌了。我泉水都不见了、啊，我有一个机会啊，我一费会变泉水，一费泉水，我操！啊，大哥，这样赚吗？哦呦，我操！啊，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这样还打降费吗？啊，这样降费是不是打不了？应该都降，因为也许我那张打得出来，对吧？所以你 YT 是不是现在停更了？干你妈！今天还有跟图，今天还有跟影片，妈不是今天，昨天还有跟影片，说妈停更了，你才停更了。哦，这样好像补血，看我可能选错边，看看这能不能打，只要是不能打就很尴尬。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垃圾，还行。垃圾，垃圾。不要怕，我们等一下只要抽个成长，不是成长大的那个，他就死定了，对吧？还是除掉死定了？哎呦，买个爬，那个爬被洗呀、啊！哎、欸，他把圣盾风撞掉，别撞吧！哪有人这样把圣盾撞掉？啊，他把圣盾撞掉，他这个圣盾撞有点奇怪啊！哎，所以，哎呀呀呀呀呀，是不是先喷好啊？先撞一下，中间喷一下，因为这个是一伤嘛，这个是两发对吧？所以我可以先撞中，我可以两只撞中间喷啊，这个撞这个对吧？
没有，因为这样是全解外加我不用浪费任何一头牛的血量。14D 对 18D， 你七费，来啊，兄弟！干，他这样可以赢吗？干，他甜盾。话说这可以不解，不解死了吧？哇，算一下可以打多少啊？好难哦啊！三六一呀，三六九十二，十二三十四五十六十七十八，大概200多吧，我想。老头啊！哎呀，要敲门关啦、啊！哎呀，最后一场、啊、是最后一场吗？钻石上去是什么啊？顶裂吗？钻石上去是大师是吗？打个术士吧，兄弟！哎呀，打个术士。术士，术士，干！完了，真的是要打顶裂了啊！妈，守门员，干你哪嘞？这赢不了，这怎么赢？我每次觉得我可以打得赢猎人，都是因为我够塞。反正这猎人够背、哦。完了，顶裂局了。很难呢。不是这个手牌，现在这个手牌没有上限，你知道吗？我起手都要留冰锥，不留冰锥活不了，活没办法多活一回合。留冰锥是不是有点薄命？看你妈！请在我脸上刻两个字"怂逼"我没有办法，我只能这样啊！干你妈的，又要扛一把！算一下回合数，我好像一定扛不到那个五伤了。哎，这里给我一个发现法，不是发现，给我三只法师手下，然后拿一只邪法师出来扛一下，不然要死掉了。真的要死掉啊！你病吧！哎，哇！哈哈，只能扛一下喽。21D 开打啊！游戏继续。楚爹还可以混多久呢？嗯，没有人知道，大部分知道都是楚爹看起来是死定了。哎呦，这一回没伤害，真好。先零换零对吧？有没有什么做法之流？一费如果找到什么法伤加成，一费法伤加成哦。如果是一费的法伤加成很强哎、欸。但如果一费开下去没有，我要打什么？我就要打冰锥过一回合。几张手牌啊？九张、八张、赌两张，干好像不是这样，好这样玩好像不太对。五回合是一定要冲这个嘛？所以我最好这一回合把场面都解光嘛？这一回合怎么解光？这一回合我只能打一个三喷掉一个啊。打一个三喷掉跟打火球有什么不一样？哇，火球可以打脸。再想一下，很难呢、欸、这个游戏。我觉得劣势局是不是应该搏一搏啊？学徒，干死定了！没事，
这样也很废啊，这样就是等他犀牛对吧？他犀牛，我们把先把犀牛动起来。犀牛，总之这场游戏的重点是别动呵呵呵，你冷静，你冷静一下，你让厨爹有一点时间想想，怎么？你让厨爹想想怎么道歉。其实打这个也挺强的，哎，漂亮啊啊，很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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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打犀牛，我再也不会做这个。多少？我降过费吗？还没。那我这一回先降费。很好，很好，你不要怕啊，不会有怪，不会有怪落地的、啊，除了这个叫出来的，不然不会有怪放在地上的，你不要害怕。刚还有德加，真快乐。那退嘛，退解掉。我可以火球直接塞这个，我都没问题。退这个好吗？退这个到时候解不了，不是更惨？先看这个吧，这不要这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对，不要欠抽。又有手法之流，哦，顶尖爆发，顶尖爆发英雄能力，哎，顶尖爆发英雄能力挺好的。先看这个上啊，给个冲刺还可以解一。哎呦我操，我会动哎、欸，那解一下呗。好好好，现在血量是差十伤了，差十伤了啊、现在血量在十格以内了。他的犀牛冲过来是打两伤啊，好像在可以接受的范围。就他花五费打我两伤，这个数字我感觉我是可以接受的。啊，这怎么没有一个宝珠呢？那我这里好像这个还是要打这个的。这样我才能打降费啊，因为我应该还是需要打降费。剩半条，除了我能补血啊，我降第二次了。那我，哎、欸，我降第二次了，降第二次有个错误的，降第二次之后呢，你就拿不到。啊，降第二次是不是打错啊？因为降第二次之后呢，你就会拿不到正义神器了。哦，这样要想想。嗯、这游戏不就是打得快死了吗？先看这个吧，这个戳宝珠。哦，哦哟！我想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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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也不会起来嘛，他还有一回合，就这个啊。不会醒来，会醒来那回会放这个压着，就看运气嘛，对吧？他要射自己，干我死了吗？哇，全脸先生哎、欸，好快乐哦、喔！哎、欸，他那一张也是快射哦、喔，干太难玩了哇！啊，漂亮！哇，大哥，那没办法，想想啊，那没办法，哇，全脸先生哎、欸，我操！为什么要打猎人？他上去了，他上去了，我们不会遇到他了。往好处想。他一回合空手打十一点伤害，那我怎么办？怎么赢？哇！打牧师要疯狂变魔术哎、欸！两个顶尖爆发都在手上，
这下一首最好是降飞或发现降飞。主角，你有比鸟人帅一点的法师造型吗？啊，这不帅吗？这不行吗？那么地府错了吗？别害羞，大家都是好朋友。没有，你一定会需要这个，真的。根据我之前打银幕师的方法，就是我下一堆这个，那我赢了。好爽哦！先塞脸再想。哎呦我操！哦，重现六至尊哦！干，我这个要被烂牌了！哎、欸，怎么这么快？干，那改牌啦，不打啦，直接改牌啦！啊！怎么这么快？那我那个一费都不要啦，我们直接改这个。我现在没降过费，对吧？我全部都是原价屋，所以我如果是原价屋的话，我现在改还有那个蓝冲击。哎、欸，他沉默了，大哥漂亮啊！谢大哥呵呵啊！那昨天又没有问题了，哎、欸，谢大哥啊！那我们怎么解决这个呢？哦，有退啊，说不定有退啊。他会说补自己不补这个，补这个不是多拿一张吗？啊，他不需要那一张吗？啊，他真的可以不需要那一张吗？这么好？没时间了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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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都行啊，各分一发就好了，我觉得。那这也可以了，这至少解了嘛，对吧？没事，大家现在都还没有自尊啊，游戏继续呵呵啊！哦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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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游戏继续，太好玩了这个游戏。我厉害啊！没有，不能说我厉害。对面是个水鬼，干他都不会拿到这个吗？我不是在他牌库里洗了一只这个。他要撞掉吧？但他废卡堆会有两个垃圾的。那其实这里说不定可以打这个嘞，这可能是台面最小的时候了。这个是牌库，这个是牌库，这个是复活的，所以这是第二张，这是牌库里的第二张，撞掉了，结束。我的世界观这一定要死嘛？这不死会很麻烦。但是我不想在私心之前打。我不想在私心之间打泉水，所以我要全解的方法只能打烈焰。牧师最大的怪会是啥啊？不会，他不会有巨人，他不会有巨人。那可能要烧红龙是解不了的东西。
他没有做过读过任何一本龙书，所以现在还不用在意龙书的问题啊。打这个十伤是怕分不到，分不死这个。他底下七伤哎，你要分死这个有点太难了，我觉得。好吧。他有可能，继续。哦，裸神话，哎呦，这么勇敢，裸神话不怕什么都没有啊。哦，神话是送的。哎呦，我操！哎呀，这个厉害，这个难解，干，开工啦，兄弟。整杀，打八，不够，再看吧。加五只，纳格兰，有纳格兰，那哦，可以，我英雄能力可以解掉，所以我可以正杀这个，滚。英雄能力像个智障一样打八，给点面子吧，这个要给吧，这个不给。这里逼他做一波，虽然他看手相降过一次，但我还是要逼他做点招啊。他做点招，我开纳格兰啊，多好啊！对不对？你就算打那个全场打一，我都可以接受。反正你就代表你这回合少做点事，你少做点事，我们待会就冲你脸，耶、yeah ！哎呦，找答案了，兄弟！我要看你怕不怕，我手里是全部加十，二十滴，我跟你说，还行，吃菜啊。这里都是降过费的，大概从这一条线开始，应该都是降过费的。那他死神拿两张都已经，他死神的两张应该都已经用掉了，所以只剩。哎呦，他脚塞瑞拉了，爽歪歪！这里有个细节要先点一下，你没有先点一下，你可能两只牛撞他身上。哎、欸，哦，可以啦。白点。啊？关键啊，有没有神话大剑师？有没有神话大剑师会决定这场比赛会不会结束哦？我先跟你讲哦。他的镜像你又解不了，啊，攻击力变一，所以我现在打多少？十一差十一滴，补两滴。哎、欸，好像赢了，这个是理由了，因为这打三嘛。哦，没有，十七滴，但这可以踢脸了，对，好像赢了。这个一嘛，七八九啊，对啊，这个一。然后这腐化过了嘛？对，我今天打了一场猴的原因是因为我忘记他要腐化，这还可以再找一个零费法伤，不行。哎，干死一个啊！所以这回的错单是什么啊？烂牌啊！把你的牌库里面的所有手下费用跟攻击力调换。
我们先等一下啊、现在一定有一个猎人在排队，我们等他排进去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那个猎人跑去跟一个术士打了，我相信这世界是这个样子。这是不是同一个？不是啊！我考试居然是考两关这个。哇哇！这个大家知道 ，PTT 有一篇文章讲私心法如何上传桌，他觉得最难打的就是牧师。除了要打两个牧师，也没有啦，打猎人跟恶魔猎人估计我在想应该也赢不了。想啥呢，兄弟？有二打二呗。嗯，啊，裸抽哦，大哥你也太可怜。什么三成打猎人有三成胜率？大哥你是神吧？那靠北，人不见了。没有，我做这个，我打这个原因是因为我不要让他复活蝎子。没有，我打这个应该还是要凭实心吧？我觉得他应该没有手下吧？哦 ，OK， 赌输赌到了，嗯，赌到就没有，对，也不是说没办法，赌到就赌到呗。继续看手下，嗯，那为什么不先看？对啊，为什么不先看？先看龙不是可以降一倍吗？哦啊！好了，楚烈只有一张纳格兰冲击，因为我两张七在这里，所以我只有一张纳格兰，我只有烈焰那一张。如果说一切都是天意，一切都是命运，终究已注定，你妈什么鬼？做两个树人王者分身，可以啊，这里有一只手下啊。你姐吧，来哪？你姐啊。他都伤害自己人，可以先叫一组这个，对不对？然后不要冲刺，
然后我先把一只铁打，不要他解。那我下一回合再做一次加。有意思。打我好像通很得。好难，好难，给我一个全场加试加试吧。那你觉得开大还开小？嗯，我想想，看在我有准时私心的情况下，我应该开大了。而且我是直伤在手、欸、我是拿直伤这边，不是拿烈焰那一个，拿烈焰这个就比较尴尬。接下来就是有一个重点，不要给我一堆颁奖典礼就好了。我想想，他脚踏电视，看，哎、欸，解不掉，哦，差一伤，啊，巨尴尬。那我该拿他大剑师对吧？拿他大剑师是16冲刺可以解这个。我在想，我怕不解大件事，不解大件事是不是太贪了？有意思。3+4是什么、啊？不是拿龙骑士啊，这个哦，火球砸掉。哦，这个还可以，这个哦，那这个好一点。没有，我绝对不会，我只会拿那个六费打了，我不可能拿这个打掉，拿这个打就不用玩了。节目就开始了，沉默加三血。其实打牧师另外一个就是，你只要所有东西可以拿手牌解光就赢。那我这里好像要超载，对不对？超载的话可以把两只都解掉，3+4还可以打脸，所以先这个吧。哦，加到5会吃。或许应该是一样的。1、2、3、4、5嘛，五血。然后再开两颗树人，然后再全部加一加一，然后冲刺的是两个，先把这两个解了，再解这个。没有，这个加一有个缺点是，如果他打灭我就输了。不会，他打灭，可能也还行。我、哦、干，要找，那他没有。哎呦，哎呦，看起来没有咯，剩四费，看起来是要有没有灭啊？没有灭就下课了，我跟你讲，没有灭保证下课。看他不会这个要一直找整级，他不会要靠这个一直找整级吧？死啊，还有死，还有五只，你想想，你还有一费，乃自己，乃自己，乃五滴，你还有算一下场功。
赢啦，兄弟！让你看看施心法的荣耀。哇，太强了，楚爹啊！那你看看，只有私心，我们保证我们只用私心爬梯，因为初恋只有私心爬可以点。可以继续打起来。哦，没有，你 take 他没有用的啦，他本来就哪个投一投好玩，不要玩这种套牌。游戏开始吧。不可能，好烂，两个七啊，两个七就变成四星就没有不够强了。这个打开是不是应该投了，然后说你赢了这样？打这个有什么意义呢？你一定打不赢，不能说一定打不赢，你很高几率打不赢。一样是私心法，为什么我天天被快攻打爆？很简单啊，你要把套牌全部的丢圈圈都忘记。哎呦我操！哎呀，教你一件事情。把套圈圈跟那个三倍运力都放掉，楚爹摆冰锥跟蓝卓，如此苟活的套牌。先打头看是不是光荣牺牲，不是，那就相信这张牌会变别的啊。啊！你头上是战马跟暴富，你咋那么衰？战法暴富，战马暴富清算。不是，不然他那个人是什么？战马暴富清算是这四个组合的其中的三个组合的其中两个啊。顶一下吧，先把泡泡顶爆。好了，别的游戏开始了，但这样我会没有补血。觉得这副套牌胜利条件基本上要实心吗？楚爹的经验是不用，要够晒。哦，这是没什么意义吧？直接让他触发，然后拿这个打。哦，他会掉战马啊！哎，啊，真的是清算，他没亮。米罗恩斯基啊，应该拿抽啊，没有，这也是抽酸，是一样。周四不知道老妈煮的哪道菜有问题，吃完吐了整晚。上周五整个上班是昏头的。为了联盟，哎，我也有一只兄弟，哎。他那个只会是清算的吧？能不是清算了？
他有新盖秘密吗？哦，他是不是新盖了一个秘密？好的。哦，不对，他新盖的也有可能是暴富的。对，他新盖的是不是有可能是暴富？或许欸，不是，也不是光荣牺牲。看我刚打下去，我想到哎，光荣牺牲怎么办？我们光荣牺牲也会死光，所以我们就送两张，也是干。战马吗？战马。再清算没有？不行。这个施林法是不是有修正过？不是全法术对了，没有啦，一定会放全法术啦。不放全法术，你的猪猪冲击就变智障了。干他还要砍脸？干我怎么有一大堆的表演者？我们今天。来，我算一下，五加六十一，他剩十滴血，我怎么我这回可以赢吗？算一下，这个打一个可以剩可以变五滴，所以我剩他剩五滴血，然后这阴沉的力，然后这秘法，哎，这个可以做到，哎，所以我是不是有机会赢啊？条件是这个要打中五滴，对不对？干，你把台都抢。没有赢啊，剩七不是吗？你就是自这个自打这个也才弹五类五伤而已啊。我冲击，不是刚刚算你要打中他五滴啊？啊，我底下解了七点伤害就一定不够啊。来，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好啦，好啦，好啦，放弃啦，放弃了啦，放弃了，放弃了。我准时四回失心，还想打干，而且我一张颁奖典礼都没有抽到。玩手机了，我觉得，其实他有机会耶，这个挺有机会的。不过他现在他是整回合做完了，所以没办法了。他投，他投，他投。赢啦，楚爹！打赢圣骑士啦！楚爹上升了300名呢！再打，再打，再打啊！对不对？再给楚爹18个小时，说不定楚爹就紧。楚爹，你这个梦做的有点太超过了。